原装扣杆，不躲。喂，苗师傅，啊，是你拍 GK 五那个防撞钢链的视频啊？评论里面杠精好多的哦，说这个薄是吸能哦。吸能还是被偷工减料？不要傻傻分不清。车放下来，让他看一下。本田啊，一开三。看一下它的防撞钢梁 ，GK 五原厂前杠啊，铁皮薄到像纸一样。不要傻傻说轻就是省油，薄就是性能，被忽悠了，被偷工减料了，你们都不懂。哎，补充一句，我自己本身就是本田的死忠粉，那么我们这一台车室内开百公里，油耗也就是6到7升。人家飞度讲究运动性能 ，GK 五哦，拼命超跑哦，跟你讲油耗啊，你没有洗吧？你跟 EK 三讲运动性能，